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这是谁家的大叔？怎么比年轻人还会谈恋爱？这是网友在深圳偶遇汪峰和森林北时发出的第一句感叹。黑帽黑衣，口罩遮面，低调的像是在执行秘密任务。但哪怕全副武装，也遮不住汪峰那股熟悉的摇滚中年气息。而站在他身边的森林北，戴着棒球帽，穿着短裤高跟鞋，腿又细又长，一脸旺福眼，甜得让人牙酸。这一对真的不是在拍偶像剧，而是在买包。更离谱的是，买的还不是新包，是二手奢侈品包包。于是评论区炸了锅。一场偶遇甜出新高度。汪峰搂着她的腰，森林北把下巴靠在她肩上，两人就站在香奈儿柜台前。那画面我不敢多看。一位网友在深圳某商场的偶遇经历立刻引爆社交平台。他们不是第一次被偶遇，却是第一次这么大方地撒糖。森林北穿得格外清凉，黑色短裤配休闲上衣，整个人靠在汪峰身上，每一个动作都透露出我就是被宠爱的女人。汪峰则一脸宠溺，时不时帮她拎包、挡人群、搂腰。关键是，在挑包的时候，他还偷偷在一旁看价格标签。这不是我爸妈年轻时谈恋爱的样子吗？有网友调侃，但这一切的甜蜜瞬间被一个细节打破。二手包3个字突然让故事变了味。二手包是省钱还是懂爱？森林北最后看上的是一款黑色金链小香包，2025年春季刚上市的新款，单价在新品专柜要5万出头。但他们去的是一家中古二手店，柜台上还贴着高价回收几个大字。于是网友炸了，汪峰这么有钱，买二手包，他自己背着破旧小包给女友买二手的，是抠还是爱？真爱无关价格，买二手又怎样？其实这个问题不止汪峰遇到过，当年周迅和高胜远在一起，也常被拍到在古着市场淘东西。还有王菲去日本旅行时逛中古店被偶遇，头戴渔夫帽，素颜买包毫无包袱。娱乐圈不是没有钱，而是有些人不爱炫而已。更何况买不买新包是森林北的选择，汪峰只是陪着他走完了这个过程。从章子怡到森林北，他终于学会谈恋爱了。提起汪峰的感情史，那是教科书级别的起起伏伏。从葛慧杰到章子怡，从摇滚才子到感情段子手，汪峰的情路可谓波澜壮阔。但这一次他好像真的不一样了。和森林北谈恋爱后，他变得更接地气了。曾经的皮裤男也换上了短裤凉鞋，连综艺里都透露出每小时1个电话的恋爱频率。先是日本亲子游，再是古镇牵手逛街，如今又是逛中古店买包包。汪峰整个人散发出一种宠妻狂魔的光芒，不再是过去那个要和全世界为爱对抗的男人，他开始变得柔软体贴，甚至有点唠叨。有人说，男人到了一定年纪，不再追求轰轰烈烈，而是更在意陪伴和默契。而森林北恰好就是那个能陪他慢慢变老的人。爱情的模样不止一种。有人说，能陪你逛街买包的男人不一定爱你，但能站在你身后默默付钱的男人大概率是真的。汪峰这次出手虽然低调，但态度很明确，陪着挑，认真听，默默刷卡，不炫耀不张扬，却让人看得心头一暖。而森林北也不是只会撒娇的网红，他有自己的事业，颜值在线，更有稳定的情绪价值，能在汪峰最焦虑的时候安慰他，陪着他。两人相处的方式不是你说我听，而是你走我陪，这才是成年人之间真正的亲密关系。不是激情燃烧，而是细水长流。一包两人三观契合才是真的甜。说到底，买包只是表象，恋爱才是本质。森林北选择的是一个懂得陪伴他，愿意为他花时间的男人，而汪峰选的是一个理解他，愿意体谅他的女人。他们不是靠物质在维系感情，而是靠共同的价值观和长久的默契。哪怕是一个二手包，也能成为他们之间的小浪漫。就像林清玄说的，爱情最好的模样是你在闹，我在笑，你在选，我在付。爱情的样子也许就藏在一个二手包里。有时候
爱情并不需要大张旗鼓的炫耀，也不需要五光十色的包装。一个二手包，一次默默陪逛的下午，一次低头刷卡的小动作，可能就足以说明一切。真正的感情，从来不是花多少钱，而是愿不愿意花时间、花心思，陪你走完每一段路。汪峰和森林北的故事，也许不会永远热烈，但他们的每一次出现，都像一部慢热的偶像剧，温暖、真实、耐人寻味。而我们这些看客，就在屏幕前，继续磕糖，继续羡慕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